百科之我的刀盾。我的刀盾，最近好多留言说想看我的刀盾，这应该算是一个音效梗，最近在猫咪小剧场中经常出现。原话说的是 What the dog doing， 出自上古影音平台 Vine 上的一个搞笑段子，由博主 Kingbot 团队拍摄。由于其独特的黑人口音被空耳成了我的刀盾。另外，猫咪最近还有几个出现频率很高的音效，分别是哔哔喇布、歪比巴伯和巴嘎压路。哔哔喇布出自 YouTube 博主豪 Easy 于2021年拍摄的搞笑段子。Yo， 哔哔喇布。Hey, shut up! You're gonna wake up mom. 这句话没有什么特别的含义，纯粹是为了逗笑别人而故意发出的搞怪声音。而歪比巴伯只要是有玩过《植物大战僵尸》的，应该都懂，是疯狂戴夫说话时那种胡言乱语的发音。巴嘎压路就更好懂了，是日语，バカ野郎，有骂别人是混蛋的意思。声音来自英雄联盟主播姿态在游戏中发泄情绪的喊话。巴嘎压路，巴嘎压路。哔哔喇布。Beep beep la boo. What the dog doing? Beep beep la boo. Beep beep la boo. What the dog doing? Beep beep la boo. What the dog doing? Beep beep la boo. What the dog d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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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歪比巴布。